其实那时候看到台湾的破坏是想说没关系，这边没有、啊、还有其他地方有啊。像江湾其实这么小的一块地方，那这种海岸林其实在太平洋的岛屿到处都是啊。可是我跑了那么多地方之后，就发现说怎样，我真正到其他地方找不到像我们香蕉湾多样性这么高的一个环境啊、哦，所以那但在那种情况下，当然你会对台湾的这种海岸地区的破坏，当然会感受是更深刻。香蕉湾地区的各种路线，在每年五月到十一月间，分别在月圆到新月的这半个月期间，选择不同的日子与时段到海边释放卵。例如体型硕大的毛足圆轴蟹，通常是在夏秋季的月圆，也就是农历十五日的前后几天，在太阳下山后前往海边释放蟹卵。那至于说它怎么样往海边的方向走，这个假说有很多了，但是有些可以证实到的就是海就是一个坡度，有可能是造成他们会从内陆山上往海边走一个原因。那有人是有的种类是会依靠月亮，那有的是潮汐，这不一定，就要看种类。目前呢，我们发现人类对路蟹最直接的危害就是去捕捉，从餐桌上我们还可以吃到路蟹的食物，还有夜市也在贩卖路蟹，游客也会去捕捉路蟹，这些都是最直接影响到路蟹的生存。这片丰富的栖地，不管是植物还是动物，都努力地活着，互相竞争又一层。人类及银河獾是这片森林的外来入侵种，改变了森林及生物的生存条件，但同时又扮演着另一个保护它们的矛盾角色。森林将不断地演替下去，而人类只是其中一个过客，人与森林之间的故事将不断地展开。